现在这边是左前轮，可以明显看到这里的间隙呢是比这里间隙是比右前轮来的大的。好，这是左前轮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右前轮，这边是右前轮，你看到这边晃动的幅度是比较小的，然后左前轮这边呢，它晃动的幅度是比较大的，所以这边的声音异音会比右前轮来的还要大。那左右的间距呢，你看到听到就是这种声音。好，就是这种声音，这边的幅度也是比右前轮来的大，待会我们会试一下。这个声音也是很明显，相对于左前轮来讲，右前轮这边的声音跟幅度，声音的幅度大小就没有这么来的明显，内轮甚至没什么声音，有没有？左前轮的内轮还是会有声音。看这边，来看这边，再来给大家看上下的间隙，这里是没什么摇晃，好，这个晃动是很小的。左前轮这个伸缩间隙是很大的，这样上下就可以晃动。好，以上就是我的影片。